天呢，解码陈文茜，我特别要为大家来制作一个关于台湾2012大选的专题节目。这个事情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背景。这个背景呢，就是现在如果马上要投票的时刻，我们在画面上看到，一个是马英九，一个是蔡英文。如果要立刻投票的话，最新的一个民意调查，马英九和蔡英文完全都是平手的。而且我要解释一下，这两家民调机构都是被认为特别公正的民调机构，他们在过去几次的大选过程当中都被认为是比较公正，而且跟大选呢甚至连小数点都非常接近的。我们先看第一家的民调，第一家的民调呢是远见杂志的民调。远见杂志的民调中心呢，原来是台湾的通讯社叫中央社的民调中心所出来的。远见杂志社的整个民调呢，我们从2011年的五月开始看起，当时呢，马英九和蔡英文已经有一度是平手，马英九只赢蔡英文不到0.5%，只有领先0.3%。结果到了六月份，过了一个月份，蔡英文正式被提名之后，两个人差距拉开，这个时候马英九赢了对方4.9%。那个时候蔡英文说，我做错了什么事情，他认为这个民调是有问题的。结果在七月份最新公布的民意调查，马英九跟蔡英文的差距只有0.1%，等于是完全平手。那赵少康呢，是过去有非常丰富选举经验的人，我个人自己也是。如果国民党的民调跟民进党的民调是平手，那就是国民党会选输。为什么？因为民进党的支持者投票率向来都比国民党的支持者投票率来得更高，而且呢，国民党有非常多的泛蓝的投票者，现在呢都移民到中国大陆，特别是上海，估计呢有将近50万票到80万票。他们如果不回来投票，那么更会使得蓝营投票率很低。所以我们看到最新的民调里头呢，马英九跟蔡英文两个人现在呢，在远见杂志里头是几乎完全平手，马英九只领先了蔡英文0.1%。我们再来看第二个，是 TVBS 的民意调查。 TVBS 在上一次台湾的五都选举里头呢，连小数点都几乎完全一致。而从今年4月27号开始 ，TVBS 制作的民意调查显示，马英九对蔡英文的领先始终只有1%。4月27号公布的时刻呢，蔡英文是43-42，5月19号的时候是45-44，而最新的民调呢，两个人也是完全平手。那么 TVBS 呢所公布的民调也显示出来呢，马英九跟蔡英文是平手的现象。换句话说，在台湾两家民意调查机构，而这两家民意调查机构都完全不是绿军可以操控的民意调查机构，显示出来的这两个人接近是平手，而且以过去的投票率来换算的话，应该是蔡英文最后会赢得这一次2012年的大选。这是我们刚刚所看到的整个最新的情况。